大家好，我是小坏子。这集是剑南路探路系列的最后一集。经过前2集的沉浸式体验，我想大家应该蛮了解回程的路况。这一集我们从文尖山出来后，马上左转进入这条巷子。这基本上已经不能算是在越野了，因为整条路都是铺得蛮好的这种水泥路。沿途上有出现一些岔路，不过因为都是私人土地，都会有蛮明显的禁止进入的标志，基本上只要顺着主线走就可以了。到了这条小农路就要注意了，前面很快会出现一个 T 字路口，而且左右两边看起来都像私人土地。那经过我的查证，左边这条是可以走的。如果骑速可达的话，这里甚至还有一点轻度越野的感觉。这里地上出现了一些蓝色的箭头，指着我们过来的方向。后来发现这可能是学生做的记号，因为这条路的终点竟然是通往东吴大学。从这里已经可以远远看到一个停车场。继续下坡就会接往东吴大学的校内，不过这次我就不进去了。我们以一个很酷的景点作为终点吧。这里是哪里呢？请容我介绍，自强隧道的头顶。这个系列在这边告一段落，我们下次见。